画面显示，树头还是青葱翠绿，但树干和草地已被火蛇吞噬。镜头再往前走，景象有如电影里描绘的地狱场景。从火蛇和浓烟飘散的画面可以看出，风势不小。路上看不到居民，因为地方政府发布强制撤离命令，紧急撤走了5000名住户。36小时前，也就是当地时间22号上午10点左右，纽泽西州消防队接到通报，大洋郡发生森林火灾。Look at all that smoke. Big fire in Barnegat. Whew, right down the street there. 通报12小时后，也就是晚上10点左右，大火已烧成了这般景象。那时大约有132.8个大安森林公园的面积被火吞噬，起火点位于森林泥炭地的这个地方，野生生态茂密，是美国东岸面积最大的保护区之一。天干物燥，加上时速大约40公里的阵风助长，使得火势一时难以控制。到了23号清晨7点，纽泽西州政府发布紧急状态，其中雷西镇灾情最严重，当局下令5000位居民强制撤离，同时切断供电，以保护消防队员灭火时的人身安全。起火36小时后，已经烧掉了大约207个大安森林公园。So much has happened in the last 36 hours. And what I could tell you is this was one of our great buildings and one of our great businesses in town. 由于风势减缓，温度下降，使消防队员控制了大约40%到50%的火场，但因为天干物燥，当局警告火势可能再度扩大。华视新闻综合报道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国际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52华视国际特区 YouTube 频道。